水虹橋，全長1.1公里。前面經過青馬大橋，全長2.2公里。請注意，2公里後向左前方往荃灣方向行駛。向左前方往荃灣方向行駛。6個位後向左前方往荃灣方向行駛。即將向左前方往荃灣方向行駛。向左前方往荃灣方向行駛，然後靠左行駛。即將靠左落斜坡。你已駛入新路線，新路線用時接近葡京青沙公路。即將靠右喺主路行駛，靠右行駛1.7公里後轉入南灣隧道，前面路段限速80。前面路段限速80。500米後轉入南灣隧道，即將轉入南灣隧道。轉入南灣隧道，全長1.3公里。時候也剛剛好，無懼世界。
主路行駛，上斜坡。前面經過昂船洲大橋，全長1.5公里。往沙田尖沙咀方向行駛，500米後靠右往沙田尖沙咀方向行駛，即將靠右喺主路行駛，往沙田尖沙咀方向行駛，然後200米靠右行駛，靠右喺主路行駛，然後200米靠右行駛，請盡快走右邊兩車線，200米後靠右喺主路行駛，靠右喺主路行駛，喺當前道路繼續直行1.4公里。米後靠左往沙田8號幹線方向行駛，即將靠左往沙田8號幹線方向行駛，靠左往沙田8號幹線方向行駛。交匯處限速80。